那总之就是这个 QA 是因为我这个频道已经满2年了，虽然我发影片可能没有像其他的学生 YouTuber 那么的常更新或是固定频率的去发片，频繁的发片这件事情，我觉得蛮考验自己的心态的稳定。但在大学的话，我觉得是相对来说变动也蛮大的一个阶段，每个时期的烦恼碰到的瓶颈都会很不一样，然后它也会影响我有没有心力去想企划、拍影片、剪辑。所以我一直都非常感谢留着看我影片的观众，因为你们光是有看我的影片、留言、有私讯、有给我这些回馈，对我来说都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动力。因为我拍影片一开始其实是没有一个非常明确的目的的。我知道很多人会说，在当 YouTuber 是想要记录生活。但其实我一开始好像也不是这样子，看别人拍影片，然后剪片什么的，我就觉得这个我好像也做得来，所以我就想试试看这样子而已。当我发现我对别人产生一点影响力的时候，可以让别人看了会觉得快乐，或者是很喜欢你的影片，我觉得我在过程中有找到很多的成就感。我每个时期拍影片的动机会不一样，最开始拍影片的那个初衷，或许有时候也不是那么重要，它可能也不是一个很大的原因，或是一个很有意义的目标，也就是做了这件事情。然后你在做这件事情的过程中，你会得到其他新的意义，有没有什么改变？有时候才是更重要的。当初为什么在这边开始频道？9月9号，我就把大学第1周的我偷录的一些片段把它剪起来，发成一支。好了，其实那个时候好像就有几百人看，其实我就有点吓到了。只是那时候刚好1周拍1次 vlog， 期中考的影片被台湾达人秀转发，才开始有很多人注意到我来看我的影片。我觉得这个都是一个非常奇幻的过程。然后我也开始收到很多厂商的合作邀约，或是相关的心得分享啊、演讲的邀请也都有，就因此开启了影片创作者、YouTuber 经营自媒体的这条路。过程中要克服的东西真的蛮多的，有些东西我也还在克服和调试当中。你不知道明天还是意外会先来，把自己留下来很重要，成为人类历史的一部分很重要。经营频道最困难的地方，我觉得是如何去拿捏你现实跟荧幕上的形象的落差，因为你荧幕上很难真的是展现你每个面向的样子吧，就是你连跟不同的朋友相处，你都会是不同的样子，所以你在面对荧幕的时候，你可能也只是呈现你其中的一个样子。你的朋友可能也会看说，你私底下其实是怎么样，造成我蛮大的压力。我会怕说我身边的人会不会觉得我在荧幕上在装啊？有一阵子我就会觉得说，我连在现实中我应该都要符合荧幕上的样子，被一个自己的形象框架给限制住。这个形象的落差感带给我的影响就是我会变得不太喜欢拍片，没有拿镜头对着自己的时候，会觉得过得比较自在一点。也要试着可能在影片里面去展现多一点的自己，可能像我早餐企划的时候，我就会拍我睡醒或睡前比较没有打扮，然后比较素的样子，在影片上或在 IG 上只会是我一部分，实际上我可能是有时候是比较白痴，然后会嘴炮人啊。他头发好看，没有，他头发真的各种。毕业之后或出社会之后，我还会继续拍影片吗？我没有想过说我以后还会不会继续拍，或是我会不会不拍，因为还没想毕业。不是。未来的人生规划和目标，我都没有特别公开聊过这件事情。就我只会跟大家讲我现在在做什么，不会跟大家讲我之后要做什么。有一个点是因为我觉得我的目标一直在变，有时候是 A， 有时候是 B， 有时候是 C， 然后有时候跳回 A。我不喜欢把话说死，就除非是念那种职涯目标很明确的科系。大学期间因为接触到资讯很多，所以方向也会一直改，想法也都会随着你在大学4年接触到的人、接触到的资讯还有视野去改变。我也不觉得我以后第1份工作或是第2份工作然后就做一辈子，我不一定会是这样子的人。我就是看我现在当下在做什么，然后分享我当下在做的事情给大家。我现在要准备来开 TED 分享社的会，蛮多人问到我关于生活动力的问题。我觉得我以往的生活一直都算是偏有动力的。考试的时候就是上好学校的动力，进大学之后就是对自我的要求，对我自己正在做的事，或是我想要做的事，或是我过去做的事情是很有认同感。我知道那些事情对我来说有什么意义，他们有价值的地方在哪里。大学压力比高中大吗？压力的来源不同，我觉得我大学压力比高中大很多。至少高中的时候生活相对比较单纯，没有像大学一样接收到的资讯有那么多元。直到高3才真的有面临大考、选志愿这种东西，课业压力还有迷茫的压力。那大学压力来源更多的是同侪之间比较的压力，可能是因为读的是台大吧。我觉得我身边的很多朋友都非常的优秀，不光是聪明、背景好、资讯获得的快，还很自律、认真、努力。这样子的人在台大非常的多。随着你的视野变广，你永远会看到比你更优秀的人。原本自己某些引以为傲的优点，如果你没有一直去把这个优点发挥出来，然后被别人肯定，或是自己去肯定自己的话，可能就变得觉得自己好像很普通。如何消除焦虑或与焦虑共处，这个也是我现在在学的事情。我觉得我每个时期的焦虑都不一样，都一直
再试着跟焦虑共处。有些焦虑是源自于资讯太多，然后有些焦虑是源自于没有资讯。要先理清的会是真的对你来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，你就不会被太多资讯去影响。很多时候焦虑就是因为你一直限缩在你自己的思考框架里面，所以我觉得就是要跳出去。你会允许自己有1到3天什么事都不做，好好休息吗？学期中的话可能会留个1天，假日或是1天没课的时候，或者是翘课之类的，不要去做那些你觉得会让你烦心的、会让你有压力的事情。我可能会去野餐啊，会去爬山啊，或是就只是躺在学校的草皮，就是那一块。有时候就会躺在那边看夕阳降落下去，要能够允许自己可以留下一点空白的时间，就像备考的时候要休息一样，平常的时候也需要给自己休息的时间。这是我在大学期间一直重复去领悟到，也直到现在就是一直有贯彻在生活中。是怎么分配课内和课外的时间？我自己都有一个作息表，要清楚每个时段的专注的程度，然后根据这个来去分配你的事情。可以去看我大1暑假拍的影片，在这里。我是怎么变那么自律的？其实我觉得我没有到真的是多自律，这可能是一个相对比较出来的程度，以我自己的这个程度来分享好了。我应该很常在我影片分享《原子习惯》这本书，它里面提到一个观念，我觉得非常重要，培养一个新的习惯是源自于你的身份认同，认为你自己是怎么样的人，你就会督促自己去成为那样的人的感觉。台大校内推荐资源，生涯规划方面，可以去看这支影片，介绍台大的学习规划办公室。如果你是很迷茫的，或是你有几个方向在选，你有一个固定的方向，然后你想找资源的，主要是这3种，你可以去咨询。大1除了社团，还有哪些活动可以参加？可以去看我那支大学怎么玩的影片。在校园遇到可以打招呼吗？可以，就可能在新生书院，在杜鹃花节，然后各种学校活动里面，也是会有来跟我拍照、打招呼、聊天的。高中时怎么让自己有读书动力？我也回答不了。我是到高3才有动力，不是来自于读书，而是来自于其他的东西。读书是一个你通往你目标的一个途径，就是有目标才会有那个动力。附加的目标。可以祝我学测顺利吗？加油，祝学测顺利！可以去看我关于升学考试的播放清单，还有买我出的作文讲义。最近应该会来做个改版，里面都是我在大考的时候去准备的素材。推荐书单，我真的先拿几本现在手边有的书，因为我大部分书都是在图书馆借的，所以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我才会买这本。这是我的人生必读书单，哈佛教授写的书，把管理学套用在人生上面。透过这一本学到了一点管理学，也更能够去对人生有一个方向的建立。然后第2本的话是卡片和笔记，它是一个德国学者的笔记法，教你怎么去把接收到的资讯用更好的方式去整理，有需要的时候可以更快速的取得你原本收集过的资讯，像建立第2大脑的感觉。我这边后面都是关于学习方法类的。我有一阵子非常非常喜欢看这些书，升大学前，因为我那时候觉得我自己读书的效率很差，我就找了很多这样子的书来看。我Medium上面有非常多我喜欢的书的家具或是笔记。但如果是对文学类的书单有兴趣，我的个人 IG 和实体账 IG 都有放一个书单的精选动态，看完书会如何记录里面的内容，让自己记得书中的描述。我觉得不用真的完全记住，真的很难记得了那么多东西。重要的是建立你的资料库，像卡片和笔记的这种方式，需要哪些资讯的时候，你可以很快速的知道你要从哪边提取。相机是哪一台？拍照的相机的话，富士的 XT30，去年5月的时候买的，我是去脸书社团上收2手的。如果说拍影片的话，我是用手机拍的 iPhone 13 mini， 大部分会开电影机来拍，就它是会有景深的，好像蛮多人都以为我是相机拍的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我可以之后拍一支我用手机拍片。MBTI ENFJ， 想看我的化妆品，我的化妆品就真的很少，这就是我平常上妆用到的化妆品，花10分钟以内我就会结束，然后我甚至可以在公车上、捷运上化妆。怎么保养脸的？我没有在保养，但是因为我也21岁了，所以我应该要开始保养了才对。一直有这个念头，然后就一直没有想要动。理想型，我有理想型，觉得我越来越没有理想型这个东西。以前我其实是有理想型，但是后来发现，如果真的有这样的人出现，他最后可能也不一定符合你的期待。我觉得恋爱或喜欢一个人，常常是你的期待的投射，就要把很美好的模样套在他身上，但其实他也是有自己的缺点。我后来就不太会去设限什么理想型，尽量的去好好认识这个人。所以这也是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之前的相处的模式。你有理想型吗？你就行了。慢慢去认识他，也慢慢去喜欢和接受他真实的样子。真的是一连串的机遇巧合，都是由频道开启的。2年说长不长，真的很感谢当初自己升大1的那个时候，有鼓起勇气拍影片上传，这对我来说真是很特别的事。以前看到很多 YouTuber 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，我也很难共感，但实际上自己遇到这件事情的时候，那个感触会非常的多。然后一句还是真的非常感谢一直有在看我影片的大家。
更多去思考说我都规划起自己在这段有限的时间内